第38式倒卷弓，左脚向左后方落步，右手穿出伸展，身体左转，左手画弧于左前方，两手旋翻，退步推掌，两手旋翻，退步推掌，第39式退步压肘，转身旋掌，两手臂向右平摆，右脚退步，左手横掌向左前方击出，右肘后顶。第40式插脚，两掌下捋，右脚上步外摆落地，呈高歇步，左手横臂于胸前，右手画弧，两手相合，左脚向左前上方踢摆，脚面展平，两手画弧分掌，左手击拍左脚面。第41式蹬一根，转身落步，两手外分内合，两腕相叠，两拳与腹前交叉，右脚侧踹，两拳向外分撩鞭打。第42式海底翻花，提膝翻臂。第43式击地锤，右脚下落，蹬地跳步，右脚上步呈右弓步，右拳上提，左拳向左前下栽冲打。第44式翻身二起，左肘后顶，身体翻转，右臂搁挡，左拳收于腰间，右脚向前上步，体前绕臂，左腿屈膝上摆，右脚踏地，身体腾空，右腿向上踢摆，右掌拍击右脚面。第45式双震脚，跳步后退，两掌外分，右脚点地，两掌相合上托，屈蹲按掌，右腿屈膝上摆，左脚蹬地跳起，两掌上托，左右脚依次下落震脚，两掌下按。第46式蹬脚，蹬右脚推掌上架。第47式玉女穿梭，落脚穿掌，跳步架推掌。第48式顺卵走，右脚出步，两手相合，马步后顶走。第49式裹鞭炮，跳转绕臂，右脚落步，左脚出步，两臂腹前交叉，两拳向左右分击。第50式雀地龙，左拳画弧至腹前，重心移向左腿，屈蹲成普步，右拳向前穿出，左拳上举。第51式上步七星，弓步穿拳，虚步架拳，旋腕外撑，变拳翻转。第52式退步跨虎，左脚撤步，两拳变掌，分于两膝前上方。
右脚收至左脚内侧，左掌举于左胸前，右掌画弧至左肘侧下方。第53式转身摆连，右脚跟外展，重心右移，左脚尖外摆，提膝分掌，右脚下落，收脚摆掌。左腿弧形摆起，两手依次拍击左脚面。第54式当头炮，落脚下捋，转身收拳，右臂屈肘横于胸前，与左拳一起向右前捧击。第55式左金刚倒坠，两掌向后平捋，虚步撩掌。提膝举拳，正脚砸拳。第56式收式，两腕相贴成十字手，身体慢慢直立，两臂内旋，掌心向下，两臂下落于身体两侧，两掌下按时需沉肩坠肘，配合呼气。左脚向右脚并拢，并步直立，目视前方。